Hello， 大家好，我是丽丽。现在呢已经是4点半左右了。我刚刚回到驾校，今天练车练了一整天，然后感觉好很多，比昨天练车练的感觉要好很多。我这2天是专门去练科3嘛，要开车上实际的公路上面去练，特别是海岸驾校那边啊，有一些那种大车，装沙子的，然后拉水泥的，像那个建筑工地的那种大的那种大钻的，专门拉水泥的那种车，经常会经过嘛。我昨天第1天上路，每次大车经过，我都有点不自觉的想要把那个方向盘往右边靠，哇，太吓人了。然后心有点发慌。后来呢，经过昨天练了1天，今天又练了1天，今天就感觉没有那么慌了。看着那个大车，你就好好的把速度放慢，然后靠边一些，也不至于把那个方向盘一直往右边挪。所以呢，今天感觉练车也还行，有效果。哦，对了，跟大家说一件比较搞笑的事情，就是今天啊，练车的时候，我开着车上路，然后教练坐在旁边副驾驶，时不时就咳嗽2声，时不时就咳嗽2声。当时我的心都紧张了，说：“哎，我做错了什么吗？难道到了那个地方，我没有点刹车，然后摆头看一下左右后视镜吗？然后，哎，怎么教练又咳了？”我当时就想啊，我又做错了什么吗？当时就是这种想法。然后，那一圈就感觉心里好疑惑。然后等我考完了，然后我就问教练，我说：“教练，难道我刚才做错了什么吗？”然后教练说：“今天喉咙有点不太舒服，这个吃的有点辣。”我当时好吧，原来不是我做错了什么，原来是吃的有点辣。那个作为那个新手司机嘛，我经常看那个网上的视频，我就有看到，考试啊或者怎么地，教练就会在旁边使劲的咳嗽，一般就是你少做了点什么，或者做错了点什么。可能方向盘啊，可能是刹车啊，可能是安全带啊，啥乱七八糟的原因，所以呢，就会在旁边咳嗽。这个视频看多了，我就联想到我自己练车了，笑死了。对了，我现在来到哪里了呢？我来到了驾校这边的这个，后面有那个荔枝树，我要过去看看还有没有。过去瞧2眼。还有零星几颗，上面的这些跳过来，哇塞！上面零零碎碎的，少量的荔枝。我家都没有荔枝树。只有龙眼，但龙眼的话还没有成熟。我要摘2颗荔枝尝一下。这驾校的荔枝，之前呢有教练说，你要是想吃的话，你可以过来摘几颗来吃一下。我看一下好不好吃，甜不甜啊？呀，哪呢？好晒呀！哇，我在下面完全看不清楚。看到了，就是有点高。摘不到，太高了，高的才会留下来，矮的都被摘光了。我就想摘1颗，怎么这么难呢？这里有1颗，这里还有1颗，看看，这里有1颗，有1颗，是吧？这1颗还挺圆的，摘1颗看一下好不好吃。
看一下，妈耶，它有虫子，不过也还好啦，有虫子也能吃。小时候呢，我家条件比较有限嘛，然后去买荔枝呢，基本上是买那种处理的，就是有虫子的那一个荔枝，然后相对来说价格就很便宜嘛。然后通常呢，就吃后面的那一节就好了。好了，挺好吃的，我又想去买荔枝了。不行，我这2天我要出外面，去镇上或者去一趟市场，去买点荔枝回来吃。上次吃了，感觉现在又换回了我对当初那个荔枝的感觉。好了，我要走了。现在这里蚊虫有点多，赶紧走，赶紧走。走走走。哎呀。赶紧走！我小时候呢有去爬那种果树，结果有一次，就浑身特别痒，然后抓都红了，就一片一片的，然后可能就是因为那个树上会有一些毛虫啊之类的，所以就被弄到了。哎呀，好了，我现在要回去了，回去今晚没什么特别的活动哎，明天呢也不一定练车，估计可能不练吧，看情况，看那个教练的安排了。好了，那今天的视频先更新到这里吧，希望大家多多关注我的频道哈，亲爱的丽丽成为我的粉丝，点个关注不迷路哦，然后给我长一个3秒钟的赞吧，谢谢大家了，我们下一期视频见，拜拜。